我是多多助眠的博主。上一集跟我们讲到了，就是这个麦波如何利用麦波来制作我们这个拟物条，以及我们的这个时间的一个加载和这个拟物的制作那么说，如果说不知道的话，我们去看一下上一节课。如果说你什么都不想动那么说你可以报我们的这个高级班。高级班的话，用我们远程给你搭建以及后期的制作你什么都不用管你躺着就可以了我们来给你服务。OK 话不多说，我们这一节课重点来讲一下我们的这个利用阿比整骨如何来洗我们的这些特效它是如何去触发的如何去洗的。那么说，如果说你嫌麻烦你可以报我们来高级班，用我们远程给你搭建。那么说，我们首先打开我们的阿比整骨。阿比整骨的话，在我们的资料包里面有下载的直接下载安装就可以了。那么说，打开我们的阿比整骨，它的界面它会弹出来一个框这个框会是要输入到我们的这一个它的一个购买的一个码这个码的话如果说你不知道在哪里买可以跟我们说，我们帮你买也可以。那么说，你也可以在这里点击获取更多玩法你在这里可以点什么购买阿比它1个月是99块，然后1年的话是199我建议是买这个199一年卡比较划算一点我们做这个事情它是长期的嘛OK。我们打开这个阿比整骨之后界面就是这样子的啦就是这样子的那么说，我们现在就需要洗它的一个程序了如何去触发的？首先我们要点什么新建，然后呢新建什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这里面有哪一些特效，有蛐蛐、猫猫、狗狗、鸟叫、美女。OK， 我们来洗一下这个美女美女对应的是什么？它是一只鲜花来触动的，对不对 ？OK。我们在这里我们给它打一个名称叫美女跳舞。那么说触发内容就是你的拟物名称以及你的关键词。比如说我不需要它这个拟物来触动，比如说我们的888这蛐蛐叫的我们现在先来讲这个这个美女它是什么？它是鲜花来触动的，对不对？鲜花10抖币，然后这里呢拟物触发一定要打开，然后点赞触发我们这个就不要打开了不然这个就有点亏点一次赞，然后就出现了这个美女跳舞的这个特效。然后重复执行次数什么意思呢？就是它刷一个鲜花它触发的次数也就是它播放次数，它播放1次、2次还是3次就在这里选我们正常情况就播放1次就可以了你想它播放几次也可以，但是我不建议同时播放声音和累积动作时间，这个不需要去管它这个时候比较复杂同时播放时间，因为我们在这个美女跳舞的这个特效，我们渲染的时候就已经有声音了。如果说没有声音，你要单独的是声音点击这个把这个声音打开，然后是在哪里呢？它是在哪里呢？它是在我们的这个阿比整骨，打开我们的所在位置，然后在哪里在我们的这个 video 就是我们的一个视频，然后这个下面的是我们的放音乐的它是在这个文件夹里面的，你必须把你的素材放到这里面放到刚才我们放到这里面视频对应videos， 然后音频要放到这里面所以说这个太麻烦了我不建议大家这样子操作，我们需要更简单的然后我们的名称是美女什么？美女跳舞，然后触发的内容，我们的礼物名称是什么？鲜花这里触发的这个礼物名称一定要是这个抖音或者是你其他平台里面礼物的名称一点都不要错误它是不能触发的然后礼物触发点开立即执行我们无论是把它关闭，不要打开，打开就是别人在刷另外一个礼物的时候，然后另外一个人又刷了个礼物它会立马就触发，所以它就会导致我们的这个我们的效果它会重叠和其他的效果进行重叠，所以不建议打开那么说下面我们就开始什么呢？
要洗它的这个怎么来触发的，然后点击 OBS 啊，我们这个 OBS 是不是就是我们这个 OBS 对吧？然后选择我们来源，来源是哪一个？是美女跳舞这个选择。我们选择什么呢？要它显示对不对？我们把它显示出来，然后持续的时间，我们看一下啊，看一下美女持续的时间，在这里可以看得到，点一下啊，我们是把默认情况把它关闭，点一下，多少？15秒，对吧？是15秒钟，15秒，它就是15000啊，它这个是什么呢？1000就是1秒啊，15秒啊就是15000 ，OK， 下一个就是它持续了15秒钟，然后呢，然后我们就需要什么了？需要什么？同样选择我们的美女跳舞的，需要什么？关闭，对不对？然后我们把它隐藏，然后呢，我们加一个键盘事件，然后我们设置成200。键盘事件它主要是多个礼物进行同时的这个触发的时候它有一个时间间隔，然后什么？确定 ，OK， 我们的美女跳舞就已经设置完成了。那么说，我们现在来调试一下，看看点一下调试，哎。看到没我们这个美女的这个触发，它就 OK 了那么说，我们其他的这个礼物的一个触发情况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现在是什么呢？这个蛐蛐叫是什么？抖音，对吧？那么说，我们同样来到我们的阿比整果，那么说这个是什么？蛐蛐叫声，对吧？然后我们触发是什么呢？触发是抖音，对不对你会触发，同时间更多 OBS 源，然后蛐蛐叫，然后我们呢把它显示，然后我们再回过去看一下我们的蛐蛐叫时间是多少？时间是1秒1秒，现在默认是1秒，我们尽量1秒之后短时间内就把它加多一点点要不然它会有一个，因为它始终是一个网络，它会有一个延迟。和这个它不会那么快它毕竟是这个数据来执行，所以说我们下面加一个 OBS 源，同样的蛐蛐叫，然后呢隐藏掉，然后加我们的键盘事件，持续时间200 0.2毫秒0.2秒，同样我们试一下调接，看到没看到没？调节蛐蛐就出来了，但这个蛐蛐它在这个礼物的下面，我希望在礼物上面 ，OK， 我们把这个礼物什么，把它移到这个蛐蛐的下面，我们再来播放看一下，看到没？这个蛐蛐它就已经在这个礼物在这上面了，看上去更有真实看上去更有这种立体感它具有 3D 这种感觉对不对整个我们的这个IP 整狗的一个如何来洗它这个触发这个各式各样的礼物。那么说这节课我们就到这里。如果说你不是很明白你需要交个我们给你远程搭建 ，OK， 报我们的高级班，我们远程给你搭建1对1的给你制作这个礼物单，以及我们提供免费的一些特效素材如果后期有什么一些问题都可以1对1的给你们解答。好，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